这是什么？不长。只有3个。等一下，我们吃泡面。看我，你们3个。班也是有调皮式的。铁人之前也是啊，后来放棄。不是他之前带電腦來報價，後來放棄。我的天生就不說3個下午都可以。这个7。看一下虛擬桌遊去。我玩的是虛擬桌遊，现在不知道你在玩什么。非常开心，终於解放鬆了。那很快，還有我們自己買這個。那邊是主菜區。這裡有人弄洗車鞋。对呀，那你可以帮我煮给他吃吗？1元1菜。阳光分级。它的底下是什么？这個軟骨魚是下酒菜呢。下酒菜，請用。偷吃，拍到了。只要是雞脖子的。我不要。哎，骨頭放。好吃嗎？对啊。就是因為你進來哦。沒有啦。哎，我有錄影哎，我全都錄進去了。卡呢？我是為了零卡纖維加纖維 ，OK。今天在外面菜吃的太少了。我那邊還有1罐呢。对，这样子拉手了，对不对？
說要廚藝大賽。叉子啊。还有青菜什麼的。但飯沒有很多啦。哇，這是菜吧？飯呢？飯在下面。但是台北電影被第一集就整個挖起來，就是下飯會有。它身價最高啊，靠它挑。我們在講照片。其他有些我覺得好喜歡。儿子，五哥，为什麼你那麼悠哉？因為我住小木屋，所以不用收錢，要給人家賺，對不對？就是